各位同学大家好，我们今天要介绍是动力学的一些基本的介绍。那动力学其实是工程力学的一部分，那工程力学又是物理学的一部分，它是讨论说如果我们物体受到力的时候呢，它如果是静止不动或者是运动的状态，但是我们目前不考虑物体本身的变形。那工程力学基本上就可以分成静力学跟动力学的部分。那静力学是探讨说如果物体是静止不动或者是做等速运动，它是一个力平衡的状态的时候的问题。那我们今天要探讨的是动力学的部分，所以它会探讨说物体它受到加速度运动时候的它一些状况的问题。然后动力学又可以分成两大部分，第一部分主要是探讨说运动学 Kinematics， 就是说运动时候它的几何到底是怎么样的状况。那另外一部分是运动力学的部分 Kinetics， 它是分析运动的一些力的情况。那运动学又可以分成一些比较子领域，比如说指点运动学，就是说我们只把物体假设是一个单独的指点，比如说有一艘船，这是威尼斯的运河的船，我们把船简化成一个小点，用一个小点呢来描述它运动的状态是怎么样做运动的，这是指点运动学。好，那再来就是钢体运动学，就是说我们考虑就比较复杂了，比如说在外力作用下呢有很多互相关联的机构，这些机构都是钢体，它不会变形的，那它可能会运动。那所谓的钢体呢就是 rigid body， 所以他说外力作用下呢它的形状跟大小都不会变化的物体叫做钢体。那它其实是有很多很多的指点所组成的。那这个概念我们之后还做详细的介绍。譬如说右下角这边有一个图，它就是有大概红色、绿色还有橘色三个钢体所组成的一个机构，但它不会变形，但它可以做一些运动，这是钢体运动学的部分。好，那再来是振动学的部分，就是说变成这个物体的晃动程度呢是一个时间的函数，那我们通常会用一个质量，一个 block， 一个弹簧，可能会加一些阻尼把它组成，来描述它基本的振动的特性。譬如说右下角这边有一个动画，它就是有一个质块 mass， 然后有个弹簧支撑着它，然后受到力量的一些随着时间的变化的状态，我们叫做振动学。这个是我们最后一个单元会做的介绍。然后最后一个叫做分析力学的部分，它是一个比较特别的分支，它是一个非常力学的数学化的表达的方式。那这部分我们没有目前不在这个结构动力学的部分做介绍。好，那我们回忆一下动力学有哪些贡献者，主要是两位，一位是伽利略，他研究主要包含说这个摆锤或者落体的时候他的一些试验，他证实了说比如说高度某一个高度下落的物体呢，如果没有摩擦的话它会回到原来的高度，跟路径是无关的，他做了这些的试验跟了解。另外他也认为说如果没有空气阻力的话，轻重不同的物体，譬如说一个很重的球跟很轻很轻的羽毛，它落下的速度是一样的，也就是说重力加速度的大小会是一样的。那这个概念虽然提出来但是很难被观察出来，那最近的工程的技术比较高了，大家可以去 YouTube 看这个影片，这是 NASA 的影片，做得很漂亮，可以真实的观察羽毛跟球它落下的速度到底是快一样快还是不一样快呢，如果没有任何阻尼的情况下。然后另外一位就是牛顿，他提出三大运动定律还有万有引力定律。那我们回忆一下，第一运动定律就是惯性定律，他说物体如果受到力是平衡的时候呢，静则恒静，动则就会等速直线运动。那满足这种情况的我们叫它做惯性坐标系统，不满足就是非惯性坐标系统，那这个之后会做比较详细一点的介绍。那再就是第二运动定律，就是运动定律，那就是说如果不平衡的时候，外力不平衡的时候，它合力的方向会产生一个加速度，使物体的运动改变了，数学是 F 等于 ma， 然后你观察出来说它的
得到的加速度呢，会跟所受到的合力成正比，跟质量物体的本身的质量成反比。那第三运动定律就是作用力跟反作用力定律，就是说，当物体受到一个力量的时候，然后这个物体跟另外一个物体呢，它会产生作用力跟反作用力，这两个力会大小相等，方向相反。然后呢，这个互相作用的反作用力呢，会刚好作用在不同的物体上，比如说红车给一个反作用力量给黄车，黄车会给它反作用力给红车，让它两个人都损伤了。好，那这些原理呢，就是我们动力学基本的一些原理。那可以运用到哪些部分呢？譬如说交通工具，譬如说我们在设计汽车或机车或者飞机等等的结构，这个结构本身受到力量到底是多少，我们要把它设计出来，我们才可以知道螺丝要多大之类等等的。然后譬如说我们可以设计一些机械的设备，或者说一些可动的东西，譬如说机车可动工具，或者商业自动化设备等等的装置，机器人等等的。譬如说网络上可以看看一些机械狗它的一些设计，都是根据动力学的原理来做的。然后譬如说我们一些建筑物、房屋等等的结构，它会受到地震跟台风的影响，它会有一些晃动的情况，到底晃多大，那我们该怎么样设计这个房屋，它的结构到底要多粗的柱子等等的，我们可以用动力学的原理。那譬如说网络上你可以观察到日本2011年的311地震，我们真的观察到一个建筑物受到地震上它的晃动的情况的影片，或者说你可以看看说我们台北101大楼之前有一个苏勒地台风很大，让它那个里面有一个阻尼，就是让结构晃动减少的一个阻尼系统，那阻尼系就是一颗很大的铁球，然后它的晃动的情况你可以观察得出来，是真实会让我们的结构受晃动的。或者是说我们可以应用在一些比较比如说太空人造卫星飞弹等等的运动的预测，那就可以比如说有些拦截飞弹的影片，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它也是运用这些动力学的原理。好，然后当我们在动力学的这个学习里面遇到一些题目要解题的时候呢，它其实有一些基本的原则。我们知道动力学大概就是比静力学再多一点，它考虑说除了物体的和力的状况呢，还有它运动的情况，我们都要考虑的进去了。然后这些时候我们要先有一些微积分的基本的运算的能力。然后这些解题的步骤呢，我们用以下的介绍来说明。首先我们会仔细阅读这个问题到底在讲些什么事情，要把它所描述的东西的实际物理现象呢，跟我们学到的理论呢关联系把它找到。找到之后你可能要画一些基本的图形，列出一些问题可能已知未知的东西，或者一些几何的东西。然后我们要自己建立一个坐标系统，然后就可以用这些我们刚刚想到的原理，用数学的形式把它列出来。列出来之后就可以开始求解，可能有解一些必要的代数方程式。然后要注意那个求解的过程中呢，你的单位要一致，不可以变来变去。然后解完之后你还要有一些能力去判断说你算出来的东西合不合理，你可能用一些常识或者是你有一些专业的知识来判断它，这是非常重要的一部分。然后最后每次你写完之后你可能再看一次说是不是有其他的方法可以得到答案一样的答案，这就是所有解题的一些基本的步骤。好，那我们这门课呢会有这些章节，首先会介绍完基本的介绍之后呢，我们会从指点的运动的描述来做介绍，再来就会考虑指点它的运动力学了，就是我们会考虑力跟它加速度，就是受力的结果跟它运动方式的改变的情况的结果。好，然后同时我们会介绍如果用功跟能的原理，我们也可以一样来解它，然后再来介绍冲量还有动量的情况，这个指点的运动会怎么样的情况。好，再来就会进入钢体的部分。那我们首先先考虑二维的平面问题，先考虑它钢体怎么做运动，再来同样我们开始考虑力跟加速度的影响了，还有功与能的部分，冲量与动量的部分。之后就会进入三维的钢体运动学，就会开始比较有几何稍微复杂的情况了。
然后直到他怎么样描述运动之后呢，再结合运动力学哈，结合力的部分。最后我们会介绍我们刚刚提到这个振动的一些特殊的情况。这个单元呢，我们只是做一个很简单的介绍哈，介绍说它到底运动学在讲些什么事情哈，它原理是什么，谁提出这些原理的啊，这些原理又可以应用在哪些的我们实际上生活的应用哈。然后我们在求解问题的时候，我们有些基本的原则我们要把握住哈。最后我们介绍一下这门课到底会上什么样的内容哈。好，那以上就是我们这个单元的介绍。那这是我们的参考文献。